女儿永远不要和穷人结婚，这是一位妈妈写给女儿的一封信，刷爆了朋友圈。女儿，听说你要带男朋友回家，我和你父亲很开心，但是上周和他接触以后，我们却坚决不同意你们再来往。你很伤心也很生气，哭着说我们都是为了钱，但是比起你一生的幸福，妈妈还是希望你能想清楚，那个男孩并非良人，因为他太穷了。他穷的不仅仅是金钱，而是精神上的匮乏。恋爱很幸福，但在生活的柴米油盐里，你一定会因为他的穷而吃苦。看到这里呢，很多人说能理解妈妈的想法，毕竟物质上不富裕可以白手起家，但如果穷了以下三样，一生都很难翻身。第一个，能力穷。一个女人呢，可以不在乎对方家庭不富裕，因为有志气的男人不会想着靠父母。女人也可以不在乎男人当下没钱，没关系，因为任何人成功都是需要时间的。但是女人要在乎对方是否有一颗积极向上的心。没钱只会受一阵子苦，但是没能力没志气将受一生的苦。第二个呢，心穷。古人言呢，哀莫大于心死，穷莫大于心穷。人穷不可怕呀，心穷才是一无所有的源头。和心穷的人在一起呢，你会觉得做什么都不会成功。和内心富足的人在一起的话，你可能每天都会觉得有新的期待。俗话说得好，再穷不能穷心，因为心穷的人呢，做事畏畏缩缩，眼里看见的永远只有当下的利益。唯有内心富足，送到你身边的机会，你才有能力把它抓住和拥有。第三个呢，三观穷。在生活中呢，出身穷不可怕，可怕的是穷的心安理得啊。三观穷的人，无论你怎么努力，都不可能改变对方。当你跟对方说大海很美，而他只会说海里会淹死人。鲁迅写道，婚姻中最折磨人的并非冲突，而是厌倦。而唯一能避免彼此厌倦的，就是与有能力的人在一起，会让你的生活充满期待。与内心富裕的人在一起，即使艰难也永远内心有光。与三观富裕的人在一起，平凡的日子呢，也能过得翩翩起舞。所以父母的判断未必都是合理和准确的，但是孩子们毕竟年轻，不要对父母的反对完全持否定的态度，多从这几个角度思考一下，是更理性的选择。